Hello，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涛子讲修图。今天是我们的第8讲，光影形色制片里面光影片里的工具。今天我们主要会去讲解调整光影的主流的工具是哪些。我们来看一下，主要呢是由色阶、曲线、亮度、对比度这三个工具。我们会分别讲到色阶和曲线，它们分别体现出来的一个形式感，以及它们的不同和相同之处，以及它们的优劣势。以及我们在实际工作中对它们使用的一个辨别。好，然后第二个呢，还有一个从色阶和曲线里面单独分离出来的一个渐变映射工具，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渐变映射条。渐变映射条，然后呢，渐变映射主要是为我们创建高质量的明度选区而服务的。那么，通常我们需要非常高级的一些中间调的灰度选区、暗部的一些选区或者高光的选区。当然，暗部和高光的是比较好建立的，但是不同亮度的中间调选区是非常繁琐的。我们通常使用渐变映射去建设，去建立这样的一个选区。好，那接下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案例。那么这是一张原图啊，原图我对它进行了一个调色之后，变成了这样子，更符合我们主体的一个情绪。那接下来我们操作的时候呢，会直接使用这张。这张是建立选区的一个案例，一张示例图片。那么这个原图呢？原图是我们去辨别色阶跟曲线它们形式感不同的一个案例操作。然后呢，这张是我们最终使用高级灰选区修完的一张图片。那么这是一张效果图。好，那接下来进入我们的一个实操里面，打开我们的 Photoshop，然后打开我们的原图。打开我们的原图，当然这个调色的过程呢，现在并不讲解。调色的过程在我们后面的课程里会有详细的介绍。好，首先我们来认识一下色阶，只需要在这里去点击一下色阶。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儿有一条浅灰的一条横线啊，然后这儿还有一条浅灰的线。那么这个浅灰的线之间啊，这个浅灰的线之间都是用来调整曝光的，这工具都是来调整曝光的。我们主流的是使用上面这三个，它们是一个组，它们是一个组。好，首先来我们看一下色阶。好，我们来看一下色阶呢，中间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中间的部分是直方图啊，直方图实际上就是为什么出现在这里呢？因为我们在调照片的时候呢，时刻要注意照片的细节，不能让它细节高光的细节或者暗部的细节丢失啊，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参考，这是我们非常好的一个参考。然后它色阶呢，主要分为两部分，主要分为两部分。你看，上面是输入滑块，下面是输出滑块。我们来看一下，上面主要是对照片进行一个提亮或降暗或者增加对比的。我们看一下，这边是控制高光的，大家看一下，我把这个滑块向左移动之后，画面就会变亮，而且是先从高光的部分开始变亮，对吧？这是这个滑块。然后这个滑块呢，它是控制暗部的。我们来看一下，当我把这个滑块向右移动的时候，大家看一下，暗部的细节在丢失，对吧？暗部的细节在丢失。同样，画面的对比度在增强。通常我们使用色阶在增加对比的时候，只需要调整高光滑块以及暗部滑块，这样的话，画面的对比度就增加了。但是呢，我们一定要注意，高光和暗部的细节是不可以丢失的。如果你觉得快丢失了，就立刻停止，立刻停止。那么这是色阶的这两个高光滑块和暗部滑块。好，那我们再看一下中间还有一个，中间的滑块呢是调整中间调部分的，它不是直接调整高光部分和暗部的部分，对吧？比如说这个头发整体属于暗部的，而这里的光呢，反光点、反光的部分以及白色的这个衣服的里子，它都属于高光的部分。但是呢，这个滑块是属于中间调滑块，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它是一个灰色的，而这个滑块是黑色的，而这个滑块是白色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向右移动，画面就是说这儿到这儿的像素整体被降暗了，整体被降暗了。如果我们向这边移动呢，向左移动呢，那从这儿到这儿的像素整体被提亮了啊，那是这是这三个滑块。我们通常提亮照片和降暗照片使用色阶是比较频繁的。大家看一下，但是一般我们是直接提亮这个灰的啊，提亮中间这个，
而这两个呢，通常动的比较少，为什么呢？如果大家看一下这一块的像素是空的，那我们可以把划块调到这里。那么暗部的划块，大家看一下，它的刚好到这里，意思就意味着我们一点都不能动。你只要动一点点，就意味着从这儿往后的像素全部丢失了。所以到这样一个情况是不可以操作的，像这样的一个情况是可以操作的。好，那这是这三个划块，分别就是控制高光、中间调以及阴影的。那这是这个划块，好，我们来继续往下看。那么我对这个划块进行了操作之后呢，这儿有一个逆时针的图标，逆时针的图标在这里，我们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复位。大家看一下，当我点击以后，整个操作全部就复位了，全部就复位了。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呢，下面和上面有什么不同呢？我们来看一下，上面是用来加对比的，大家看一下，对不对？对吧？加对比的。那下面呢是用来降对比的，我们看一下，高光变灰了，对吧？高光变灰了，它并没有变得对比强烈，对吧？而这边呢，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暗部提亮了？啊，那么这个呢是输出色阶。那么之前我们教过的一些学生，他们是非常认真的啊，非要去理解清楚啊，哪个是这边是输入色阶划块，下面是输出，他们就问了什么是输出呢？我觉得这个没有必要过多的去纠结这个，你只需要让他，只需要理解他如何去影响、去操作我们的画面的曝光和光影的就可以了。上面是用来加对比啊，而下面是用来降对比的。我们只需要理解它如何为我们服务，如何为我们创造价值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呢是预览区，比如说我随便进行一个操作啊，比如随便进行一个操作，这个是预览，点击这个眼睛即可查看我们的效果。而这个是复位，这儿有三个吸管，这三个吸管呢，实际上就是设置黑场、白场和灰场的。实际上这个呢，我们操作熟练之后是不太需要这三个的，好吧？所以在这里不对它进行一个讲解。而且在实际工作中，这三个吸管我们基本上也是不用的。那么在实际工作中我们不用的东西，在这里我们就不会做过多的讲解，因为它在实际工作中创造价值并不高，所以我们在这里不对它进行讲解。好，那这是我们的色阶，色阶一共有五个划块，然后呢，高光划块、阴影划块和中间灰划块。一般对画面进行提亮和降暗的时候，使用中间灰划块比较多。一般给画面增加对比的时候，使用这个比较多，但是增对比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细节，一定要注意像素，并且时刻查看我们的直方图。那么下面是用来降对比的，大家看一下，用来降对比的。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色阶，那就是我们的色阶。同样，希望大家现在记住这儿有一个渐变映射条，大家看一下，从黑到白的映射条。这映射条呢是什么意思？在这里给大家讲解一下，因为一会儿我们可能会讲到渐变映射这个工具。渐变映射工具的映射条和这个是一模一样的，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把这个照片的像素从最亮到最暗全部映射到这里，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并且以像素的方式陈列出来，而不是以图像的方式出来。所以，我们去理解渐变映射条，去理解直方图是非常有必要的。大家可以先把它记住，到后面的操作里头，我们会经常使用。啊，去查看直方图，或者去查看这个使用这个渐变映射条。好，那这是个色阶，大家要记住色阶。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曲线。同样，我们在这里可以点击一下曲线，点一下曲线。曲线呢，大家看这儿有一个映射条，对吧？这儿有一个映射条，对吧？而且这儿有两个划块，这个呢和色阶实际上是有异曲同工之妙的。我们来看，这个实际上相当于色阶的白色划块。对吧？用来增加对比的，这个相当于色阶的黑色划块，对不对？但是它少了什么？少了中间调划块。那它的中间调划块在哪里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中间调划块在这里。我们可以增加无数个锚点来编辑我们想要的效果。这个就是它跟色阶不同的之处，它的中间调划块非常多，操作起来非常的灵活啊。刚才我复位了一下，所以非常灵活。所以，我们经常有时候提亮画面或增加对比的时候，直接使用曲线是可以。比如说，一个 S 型的一个曲线是用来增加对比的，一个反 S 型的曲线呢，它是用来降低对比的，对不对？哎，所以这个曲线是比较灵活的。但是呢，它有一个输出在哪里呢？输出在这里。大家看，这儿也有个映射条，是立起来的。
那么这个映射条实际上跟刚才和刚才色阶的那个下面那个映射条是一样的，我们来看一下，只不过它由横着变成竖着了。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把这个提亮，把这个降暗，对吧？实际上相当于把这个滑块从这边往下滑了，这个往那边滑了，实际上是不是一样的？在这个映射条上，它和色阶的下面那个输出色阶映射条滑块一模一样，一模一样。唯一不同的就是它的中间这里有多个锚点，这是色阶和曲线不同的地方。所以曲线相对来讲是比较灵活的。那么我们用它来提亮画面和降暗画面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只需要把这个锚点往上移动，画面就会变亮，啊，往下移动它就会变暗。如果增加对比呢，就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了，是非常灵活的。当然，这里也有三个吸管儿，这三个吸管儿呢，我们在实际工作中也是非常使用的，所以在这里不会对它进行一个过多的讲解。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色阶和曲线，同样都可以对画面进行提亮和降暗、增加对比或者降低对比这样的一个操作。那它们有什么不同呢？它们的形式是什么的呢？好，那接下来我们对它们进行一个对比。好，我们先把这个图层删掉。我们复制一个，这个命名为曲线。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现在有两个画面，这个呢是色阶，而这个呢是曲线。我们分别对它们进行一个提亮。比如说这个曲线，我们用曲线去提亮，这是曲线对它进行了一定的提亮。好，这个呢我们用色阶，我们看一下。那这个就是色阶和曲线它们对画面的一个影响，它们的形式感有什么不同？我们来看一下。那么色阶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出，它提亮画面的时候，整个照片变得灰灰的，然后呢，细节没有丢失，曝光没有过曝，然后呢，颜色呢非常均匀，颜色非常均匀。然后我们看一下曲线，曲线对画面提亮的时候呢，高光的部分细节丢失了。然后呢，饱和度增加了。我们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这种暗部的饱和度增加了。手这里，我们看一下，我们关闭一下这个预览，是吧？当我们提亮之后，它的饱和度增加了，照片的光比好像，对比度好像变强了，对吧？所以我们提亮画面的时候呢，一定要知道什么时候用曲线，什么时候用色阶。那么我们一般提亮皮肤的时候，用色阶比较偏多。那么在风景里面，或者建筑里面，或者一些高强对比的画面里面，我们提亮画面的时候用曲线比较多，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使用什么样的一个工具，以及色阶跟曲线它们的一个优劣势啊，它们的共同之处和不同之处。它们的输出色阶是完全一样的，而输入呢只在于中间调不同啊，中间的滑块不同。好，那这是我们的色阶跟曲线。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关掉，并且复位。另外，我们再稍微补充一下，刚才我们看了曲线容易把照片提爆啊，曝光提爆。那么色阶的话，则很难把照片提爆。大家看一下，它虽然很亮啊，但是我们看它的直方图没有任何的细节丢失，对吧？它只是很亮，它不会让照片丢失细节。那么这是色阶比较好的一个优势，但是它会让照片发灰，所以我们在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亮度对比度。亮度对比度这个工具呢，实际上是一个非常简单粗暴出效果的一个工具。我们看一下，如果照片发灰的话，我们直接给它加对比；如果对比度强的话，直接降对比就可以了，而且效果非常的合适。大家看一下，是吧？比如说这个照片它对比度非常高。那我们直接给它降对比就可以了，对不对？降对比之后，照片非常柔和，而且没有任何的细节丢失。因为这个亮度对比度，它有一个内置的蒙版，它背后有一个内置的蒙版在运算。那我们看这儿有一个使用旧版，如果我们点开这个使用旧版之后，大家看一下，我们再给它加个对比啊，是不是细节就丢失了？非常非常多，为什么呢？因为它没有个蒙版的保护。那我们打开啊，把这个使用旧版关闭，大家看一下。我加了这么强的对比，它是不是仍然没有丢失细节？它只是增强了对比，对不对？
所以说这个亮度对比度是非常灵活。如果照片发灰的话，我们可以直接使用亮度对比度，可以大胆放心的使用，它不会让我们的细节过于丢失。但是我们一定要把控好这个度，好吧？那么这是亮度对比度，简单粗暴出效果，而且不会丢失细节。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看看下一步操作，渐变映射。我们的渐变映射是什么样的一个工具？我们来认识一下。渐变映射呢，放在了色调分离这一块，这一栏就是这条灰线到最下面这一组呢，都是用来调这个灰度照片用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映射条实际和我们刚才看到色阶下面输出色阶的那个映射条是一模一样的啊。它就是把这个照片的像素，黑白的像素，依次陈列在这个映射条一样，就像镜子一样吸过来之后，并且是以这个柱状图的方式陈列出来。哎，这是映射条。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工具操作是非常灵活的。如果我们想让照片变亮，我们直接这边移动就可以；如果想让照片变暗，直接这边移动就可以了，非常非常的灵活。如果想让照片变灰呢，你只需要把这个白色，因为它是这边代表，因为这边代表了最亮的像素。如果你把这个最亮的像素调到了这里，那意味着最亮的像素是灰的。这是一个非常非常灵活的工具。通常我们用它创建高灰度的一些。图像经常会使用这个工具，在实际工作中使用还是非常频繁的。同样，它也可以为我们创建非常非常多的选区。那好，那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使用这个渐变映射去创建我们想要的高质量的不同类的选区。我们来看一下，打开我们的另一张图片。那么这个是我们调完颜色之后的一个照片，调完颜色之后的照片。那调完之后呢？颜色整体的一个方向把控还是可以的，比如说是这样的一个调性。但是呢，我觉得它还不够尽人意。比如我想要它是一个灰灰的、蒙蒙的那种感觉，我会觉得它的情绪更加饱满。但是呢，现在这个照片比较立体，所以我需要把它调灰。怎么调灰呢？首先就是要把它的暗部提亮，然后把它的亮部降暗，然后把它中间调调灰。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当然，如果在很多很多这个工作中啊，我们有时候往往是需要给照片加对比的。比如说这个发丝的细节不够，你需要提出来；高光不够亮，你需要给它提亮；中间调对比度不够，你需要加对比。但是今天这个案例我们是反着操作的。比如说这个头发的发丝，我想让它再丰富一点。好，我们来看一下。直接选择渐变映射。我们首先要选一下头发，我们先把暗部提灰，先把暗部提亮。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提灰也是提亮，可能对于小白来讲，这个词可能不太容易理解，但是这样说的话，可能就比较理解。提灰其实就是提亮。然后我们把它进行一个反向，这儿有一个反向，对吧？然后我们把这个移过来，大家看一下。那么在蒙版里面，白色代表着选择，对不对？白色代表选择，所以我们只需要去考虑一下，我们需要的部分是白色的就可以。比如说我需要头发的部分，那么现在头发整个是白色的，那我觉得这个是我想要的选区啊，就比较好。然后我们点击我们的通道，然后随便复制一个，因为它是黑白的状态嘛，所以它们这个红绿蓝通道是完全一样的。前两节课我们也讲过了，对吧？然后呢，我们想要头发嘛，所以其他的地方我们都用画笔把它涂成黑色就可以了。选择画笔工具。这有个画笔工具，涂成黑色就可以了，只需要留下头发的部分就可以了。眉毛是不可以发灰的。好，那这个头发的部分我们已经选出来了，按着 Ctrl 键，大家看，按照 Ctrl 键之后，这个小手会变成一个选区蚂蚁线的图标，说明我们点击一下即可载入选区，然后回到我们的 RGB 复合通道，然后回到我们的图层，关掉渐变映射图层，然后选择色阶，因为刚才我们刚学了，对吧？
色阶是用来提亮的，当然曲线也可以，对吧？但是我觉得色阶提完之后呢，它更柔和，没有那么硬，对吧？更温柔。好，我们提亮一点。好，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变灰了，对不对？但是呢，大家仔细去看啊，我们的照片的观察力一定要比较敏感才可以。比如说，我们提亮之后，大家看这里，这里为什么会有颜色呢？因为它这里已经基本上是纯黑了。我们看一下，如果纯黑的画面，纯黑的部位，你硬给它提亮的话，它会出现噪点和杂色。所以这块呢，我们需要用黑色的画笔给它画一下，并且我们需要对这个蒙版进行高速模糊。我们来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这个蒙版的过渡呢，实际上是非常硬的，比如中间的发丝部分，所以我们对它进行高速模糊。这样的话，它就不会特别硬了。所有能够编辑黑白图像的工具，都可以编辑蒙版，因为蒙版和通道它实际上就是一个黑白图像、灰度图像而已。好，高斯模糊。好，点击确定，然后回来我们稍微做一下对比，我们看一下模糊前和模糊后有什么区别。模糊后之后，大家看一下，它的更真实，它过渡更真实，对吧？好，那我们再用黑色的画笔把这个黑色的地方，这种纯黑的部位，我们需要给它简单画一下，不能出现噪点，画面不能出现噪点。还有这里，用比较低的透明度在这里进行编辑。好，那头发的部分我们已经调完了，大家可以看一下，非常的真实自然，而且没有噪点，没有杂色，对吧？好，那接下来我们再选一下高光的部分，选择一下高光的部分，我们把它进行一个降暗。好，我们来看一下，然后我们还同样使用我们的渐变音色，然后把这个反向选回来，然后这个整个复位。好，大家看一下，现在我们直接把它压过来就可以。大家看一下，人物的高光部分现在是不是已经被我们选出来了，对不对？比如这里的灰度图像是我们想要的，对吧？然后呢？然后我们同样随意复制一个通道，然后我们把其他我们不想要的地方全部用黑色画笔涂黑，除了人物皮肤以外，其他的全部涂黑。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没有哪个工具直接创建出来的选区都是万能的，所以我们需要用多个不同的组合工具，达到我们想要的灰度图像，或者我们想要的效果，或者是选区，或者是其他的效果。但是我们要选择最合适的工具进行编辑。好，我们在这里慢慢的擦下来，可以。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擦这个灰度图像的时候需要耐心一点，需要耐心一点。然后这个衣服的部分，我们需要给它画一下。好，那这是我们想要的灰度图像。我们按着 Ctrl 键载入选区，大家看，它有一个提示警告，任何像素都不大于50%。选区将不可见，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像素，它的亮度不是特别特别的亮，没有超过12850度灰的一个亮度，我们的蚂蚁线将不可见。但是不要紧，它虽然不可见，但是它完全存在，这就是我们说的灰度选区，它不是轮廓性的，它不是轮廓性的。好，然后我们回到我们的图层，然后再使用一下我们的色阶。再进行一个降暗就可以了。好，这样了。然后我们对这个画面进行一下高斯模糊。好，我们看一下模糊前、模糊后。模糊前、模糊后，对吧？模糊后，模糊后是比较真实的，对吧？模糊前呢，它是比较硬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需要给这画面的中间调，中间部分给它，把对比度比较高的地方呢，
我们给它降低一下。所以我们需要创建一个中间调选区，中间调选区。什么是中间调选区呢？意思就是50度灰的地方是最亮的，而高光和最亮的部分是黑色的。所以我们把这个白色的挪到50的位置，物质最中间50%，然后呢高光也调成黑的，高光调成黑的，暗部调成黑的，所以其他的地方全部都是灰的，对吧？好，我们看一下。那好，大家看一下，现在这个画面中最亮的部分实际上就是灰的，对吧？大家看，白色，这个灰色的地方是灰的。那么我们需要什么样的一个选区呢？就是对比度比较高的地方。那现在是亮的，是对比度高的地方，所以我们需要对这个图像来进行一个反向的操作，对吧？进行一个反向操作。好，那我们复制一个通道，然后 Ctrl 加 I 键，反向。那么现在这个灰度图像是我们需要的对比度比较高的地方，然后我们就这里进行一个相对比就可以了。我们得给它进行一个，好，我们载入选区，载入选区，然后呢，我们对它进行一个降对比，直接使用亮度对比度，然后我们对它进行降对比，好，然后我们对我们的蒙版使用一下高斯模糊，这个高斯模糊呢，我们数值稍微的尽量小一点，好，如果觉得力度不够的话，我们再 Ctrl 加勾复制一层。那么现在整个图像的过程我们已经编辑完毕了。我们把这个渐变映射，它是我们的一个创建选区的图层一个工具。最后呢，我们把它删除掉就可以了。好，最后我们预览一下我们调整前和调整后的一个效果。这是调整后的一个效果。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调整前什么样的呢？这是调整前，这是调整后。当然，我们最后需要盖印图层，并且对它进行一个锐化。我们来看一下。USM 锐化，我们需要使用一个大半径，三或者四，啊，三就可以了。然后使用一个多数量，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的效果，它的质感，它的整个灰阶，它的整个过渡，它的整个色彩的饱和，没有任何的细节丢失。好，我们来对比一下，这是调整后，啊，这是调整前，这调整后。那么这个我觉得它这个灰度呢，更适合我们想要表达那个情绪，啊，那这个更适合我们想表达那个情绪。好的，那今天的课程我们就讲到这里，我们简单的做一个总结，简单做一个总结。主流的提亮和降亮的工具呢是色阶和曲线，然后加对比的话，实际上色阶和曲线也可以，但是呢，亮度对比度是非常简单粗暴、非常直接的工具。实际上，亮度对比度呢，也是从色阶跟曲线里面啊剔出来的一个工具，单独分离出来一个工具，就像渐变映射一样。渐变映射呢，也是从色阶跟曲线里面提出来一个工具，所以呢，它们是一样的。凡是渐变映射和对比度能够完成的这个任务，色阶和曲线实际上是都可以完成的。然后呢，选区啊，明度选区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一定知道我们想要什么样的一个效果。当然，这个关于对照片的一个美感的一个认知，需要我们有大量的图片的预览，储存在我们的脑海里。同样呢，也需要我们非常多的一个案例实操、实战经验的一个积累才可以。工具呢，只是工具，但是把这个照片调成什么样子，需要我们长期的一个积累。好的，那今天的课程我们就到这里，谢谢。